又带西西来拿药了。今天呢，又带西西出来拿药了。现在呢，他好多了，半夜呢不咳嗽了，就是早上起来还有点咳，然后白天偶尔咳，不过已经好很多了。现在又过来拿点药，给他巩固一下。看看这2天好了，就可以去幼儿园了。你咳嗽好了吗？好啦，夜低垂落花飞，满庭花雨沾细看落花谁人醉？西西已经好久没有去幼儿园了，昨天给他看完病，然后今天带他出来晒晒太阳，他现在呢已经好很多了。现在换了个医生，今天吃了第4天药了，在他那里拿了2次，然后呢现在已经不流鼻涕了，然后呢半夜也不咳嗽了，白天也很少咳了。再给他休息2天就可以去幼儿园了。终于熬过来了。从24号到现在，都已经有大半个月的时间了，真的太受罪了，天天吃药，对肠胃也不好。过2天，就送他去幼儿园了，再休息2天，然后呢，我就可以工作了。西西好开心了，出来玩是不是？开不开心？现在不流鼻涕了，看看，现在西西不流鼻涕了。你拿的什么啊？叶子啊？在哪里拿的啊？捡的？在哪里捡的？在树底下捡的。好不好看？哎呦！